亲爱的观众朋友，欢迎大家收看广东卫视新力打造的幽默观察家，我是老帅老帅的 KK 微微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野，同时呢也欢迎今天跟我们一起进行幽默观察的幽默的帅哥美女们，欢迎你们。幽默观察现在开始。摩天轮是城市中最具浪漫气息的场所，也是一个容易让人产生美好联想的地方。在今天的摩天轮里，人们也将经历一次奇妙的邂逅。在摩天轮的包厢里，我们的四位演员会集体做出一些匪夷所思的事情。面对这个众人一致的奇怪环境，坐摩天轮的朋友们会作何反应呢？配合本次观察的是国内最大、全球第三的摩天轮——南昌之星摩天轮。在这座堪称南昌市地标的巨型设施里，游览者可以上升到160米的高空。在这个环境里，如果演员集体做出奇怪的行为，游客们会不会跟随众人成为奇怪的一份子呢？坐稳板凳，咱们马上来观察一下。首先搭乘摩天轮的是这位业务很繁忙的大叔。等一下，此刻他绝对想不到，在他之前上去的这几位都是我们的演员。现在大叔的摩天轮奇遇正式开始。首先我们要播放一段奇怪的广播。欢迎光临南昌之星摩天轮，为了更好地提供服务，我们需要了解您乘坐摩天轮的目的，现在请大声告诉我们。报告，我叫徐旺，我来这里的目的是找对象。报告，我叫温宇，我来这里的目的是治疗恐高症。不知是被这气氛还是被演员的目的给惊到了，隔着太阳镜都能感到大叔研究外星生物的眼神。在轮到他的时候，他会跟风爆出信息吗？报告，报告，我叫张金燕。大叔还没轮到你呢，跟风不要这么着急好吗？我来这里的目的是治疗情伤。报告，我叫申威，在这里就是体验一下这个和我们家乡的身高。信息报得干净利落，看来大叔还是挺合群的。信息采集完毕，请各位按原位坐好。接下来摩天轮奇遇进入第二趴，广播里要提出一个新的要求。摩天轮已升至100米，您可以看到优美的赣江风光。为了丰富您的游览体验，请用一首诗形容窗外的美景。白日依山尽，黄河入海流。在摩天轮上居然要念出小学学过的诗歌，大叔的小心脏本能的扑通了一下。先别激动，大叔，真正的考验现在还没开始呢。白日依山尽，黄河入海流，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信息采集不全，请再来一遍。一首诗明明念完了，却还要继续接龙。为了跟大家保持一致，他会接出个什么呢？白日依山尽，黄河入海流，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好美。居然用补个横批的方式完成了诗歌接龙。大叔，文学素养不低嘛，你的语文一定不是体育老师教的。下面在摩天轮升到最高点之后，对大叔的观察进入最后一趴。摩天轮已升至最高点，城市风光尽收眼底。为了方便您观景，我们在舱内为您准备了专用的观景眼镜，请您佩戴。随着广播，演员们纷纷从预留的背包里拿出了观景眼镜，但是看大叔的表情，你一定猜到了，这所谓的眼镜显然不是正常的货色。没错，它其实是午睡用的遮光眼罩，戴上后根本看不到东西。这么违反常识的事情，在大家都做了之后，大哥会跟随照做吗？
虽然我们给大叔留下了一双水汪汪的大眼睛，但显然他还是什么也看不见。此刻观察继续升级，在这两眼一抹黑的时刻，我们要让演员发出假装看到美景的感叹。哇，好美。哇，好蓝啊。哇，好亮哦。哇，好高哦。明显啥也看不见的大叔会跟随众人感慨一下风景吗？哇，好险。配合得很好，保持阵型，咱们再来一遍。哇，太美。哇，太高了。哇，太夸张了。这句感叹与其说是感慨风景，听起来为什么这么像是吐槽我们的剧情呢？难道他已经觉察到什么了？ Oh, no. 大叔别走，在回到地面之后首先接受一下我们的采访吧。你好，跟您解释一下，其实我们是广东卫视幽默观察家节目组。看过。你好你好。看过。哇，您看过我们节目吗？幽默观察家。嗯，非常看你们的。哇，谢谢你，谢谢。这么幸运体验到了我们正在拍摄，有什么样话想对我们说吗？很幸运，中国这么多人，我能参加这个节目很幸运，要感谢你们，感谢你们。最后还有一个小问题，就是今天我们的观察主题是，假如你乘坐了一个奇怪的摩天轮，里面的每一个人都在做一件匪夷所思的事情，你会不会继续配合完成？没有什么太大这么危害性，我还是要配合的，这个是很好玩嘛，放松哦。好的，非常感谢您，再次感谢您。这次乘坐摩天轮的是这位白衬衫小哥。一进包厢就看到这四个助力的身影，小哥显然有点不自在，在一瞬间的犹豫后，他果断选择了。虽然表情像上了贼船一样，但毕竟还是主动和演员保持一致了。那么我们要放出第一趴固定大招，报信息。欢迎光临南昌之星摩天轮，为了更好的提供服务，我们需要了解您乘坐摩天轮的目的，现在请大声告诉我。报告，我叫徐旺，我来这里的目的是找对象。我叫温宇，来这里的目的是治疗恐高症。我来这里的目的是治疗老花眼。在逐渐升空的摩天轮上，看到了这种誓师大会一样的场面，小哥的眼神就像自己坐进了外星飞碟一样。接下来他会跟随演员报信息吗？报告，我叫李刚，我来这里的目的是治疗不舒服。不但配合，为了保持队形，他甚至给自己编了个要治的病。信息采集完毕，请坐。我们能感觉到小哥融入集体的欲望是那么的迫切，既然如此，就再给他一个展示团队精神的机会。接下来演员们要在摩天轮上发起一波超有默契的诗歌接龙。摩天轮已升至100米，为了丰富您的游玩体验，请用一首诗形容窗外的美景。白日依山尽，黄河入海流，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这迅速的反应，这灿烂的笑容，此刻小哥的状态就像被幼儿园老师发了一朵小红花一样，看来融入集体的感觉确实甜蜜啊。为了对他表示奖励，我们将在下面的剧情里为他提供一点福利。本次摩天轮运行时间为1个小时，为了防止您感到饥饿，我们为大家提供了精美小吃，欢迎大家品尝。在高耸的摩天轮上吃着零食唱着歌，感觉简直美爆了。按说摩天轮上的零食应该是冰激凌，再不济也得是爆米花吧。不过按照您对我们的了解，我们会提供点什么呢？没错，就是这锅十分艰苦朴素的白米饭。Oh no！ 在摩天轮上吃白饭这么奇怪的事情，
如果大家都吃的话，小哥会不会合群的一起吃呢？你要吗？看来尽管对演员其他行为都很配合，但对于摩天轮上吃饭这么奇怪的事情，小哥还是有点兴趣缺缺呀。对他的观察结束，接下来坐进摩天轮的是一位妹子，对演员集体做出的奇怪行为，他又会作何反应呢？在进入摩天轮之后，妹子非常合群地和演员们站到了一起。接下来，在这个缓缓上升的密闭空间里，再次响起了那段熟悉的广播。摩天轮现在的高度是100米，窗外赣江风景如画。为了配合美景，请大家用一首歌曲形容江上的风光。我们的祖国是花园，花园的花朵真鲜艳。热暖的阳光照着我们，每个人脸上都笑开颜。明明是来坐摩天轮的，居然误入了幼儿园歌唱比赛的现场。妹子整张脸上都是一个大写的嫌弃。她会跟随演员的行为吗？我们的幼儿园金曲能被她唱完吗？每个人脸上都笑开颜。为了和大家保持一致，他居然想作弊。接下来对这首记不得歌词的歌，他会如何跟上大家呢？大海大海，你是我们的故乡。哎，妹子，你什么意思？是嫌弃我们的歌太低龄，私自换了个高年级的吗？意识到自己把歌接跑偏了，妹子的尴尬症都要发作了。接下来，摩天轮奇遇进入第二趴。本次摩天轮运行时间为1个小时，为了防止您感到饥饿，我们为大家提供了精美小食，欢迎大家品尝。没错，所谓的美食就是上一位游客曾经品尝过的香甜白米饭。当演员们集体在摩天轮上吃这种东西，妹子会继续配合照做吗？这个在浪漫的摩天轮上看到了一锅白饭，妹子的眼神就像在米其林餐厅点到了沙县小吃一样。不过眼神虽然嫌弃，手上可一点都没客气。甚至还主动当起了饭铺的老板娘。好的，接下来演员们可要开动喽。报告出来了，报告出来了，报告出来了，报告出来了。说是说吃完了，但妹子你嘴里的动作是在表演反刍的小绵羊吗？请问有人需要再来一份吗？在妹子吃完第二碗后，本次观察将进入终极阶段，演员们要做出一件十分夸张、绝对不可能在摩天轮上出现的事情。为了便于您快速回到地面，下面将进行集体跳伞。在摩天轮上居然要进行跳伞，妹子的表情如同被一道闪电击中了。如果您决定跳伞，请佩戴降落伞包。此时如果我们要让演员们做出准备跳伞的动作，可爱的妹子究竟会不会照做呢？报告，1号准备完毕。报告，2号准备完毕。报告，3号
完毕。报告，五号准备完毕。没有一丝丝顾虑，妹子现在的状态就像在参加复仇者联盟的动员大会一样。看来，即使是在摩天轮上跳伞的剧情，只要演员们全体一致，也真的有人会信以为真呢。不要认真的妹子，我们的跳伞可是绝对安全的。不过，你得稍微再等一下下。现在跳伞的时机终于到来了。吹啊吹啊，我的骄傲放纵。我要飞了，怎么？跳伞成功后，妹子的摩天轮奇遇正式结束。对演员们逐渐升级的奇怪行为，她虽然也感到过诧异，但还是义无反顾地和大家保持了一致。让我们赶紧迎上前去，了解一下妹子的心路历程吧。哎，你好，在摩天轮上面发生了什么？摩天轮上我们很愉快的交流，然后一起欣赏风景，一起吟诗作对，一起唱歌，感觉很爽。其实我们是广东卫视幽默观察家，恭喜你上电视了。哦，谢谢，非常激动。我们今天观察的主题是，当你乘坐摩天轮的时候，假若一群人做着不可能在摩天轮里面做的行为，你会不会继续配合他们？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原则吧。但是我们看到你完全都是跟着他们在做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我自己也不知道我自己在干什么，他们大脑都没有什么思考，就跟他们一起了。他们四个都都做了，然后我就只好跟着做了。今天最后一位来坐摩天轮的是这位一脸憨厚的眼镜哥。下面，在摩天轮开始运转之后，他的奇遇记要开始了。欢迎光临南昌之星摩天轮。为了更好地提供服务，我们需要了解您乘坐摩天轮的目的。现在，请大声告诉我们。报告，我叫张金燕，我来这里的目的是等一下。我叫温宇，我来这里的目的是治疗恐高症。来坐个摩天轮，居然要自报家门。在露出看外星人的眼神之后，眼镜哥会跟随演员吗？报告，我是黄楠，来这里目的为了玩。既然这么配合，不如我们再加一个新的要求吧。摩天轮稍后要加速上升，对您的体质有一定要求。为了确保您的身体能够适应，请跟随口令做广播体操。注意，这可不是小学的操场，是离地几十米高的摩天轮。但是眼镜哥还是义无反顾地做出了课间操的准备动作。预备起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换一二三四五六七，换一二三四五六七八。尽管刚开始还是有点跟不上趟，但是从第二个动作开始，眼镜哥已经完全融入了集体。看来在摩天轮这样的封闭环境里，人们在动作上还是很容易从众的。那么如果我们不做动作，该玩别的呢？接下来眼镜哥的奇遇进入第三趴。摩天轮现在的高度是100米，窗外赣江风景如画，为了配合美景，请大家用一首歌曲形容江上的风光。滚滚长江东逝水，浪花淘尽英雄。没有一点逻辑，包厢里就响起了90年代电视剧的经典歌曲。此时眼镜哥诧异的状态就像被滚滚长江浇在了头上一样。为了配合众人，在轮到自己的时候，眼镜哥能唱出这首比自己年龄还大的歌吗？一杯浊酒释英雄。
别再让他唱歌了，在摩天轮到达最高点之后，我们要开启本轮观察的终极剧情。各位乘客，摩天轮已达到最高点160米，为了更好的观赏风景，请大家佩戴观景眼镜。看眼镜哥的表情，您一定猜到了，演员拿出的眼镜就是之前使用过的午睡眼罩。这么违反常识的观景道具，当大家都戴了之后，眼镜哥会不会随大流呢？此时虽然画面上还有两只眼睛，但我们无比确定眼镜哥已经什么也看不见了。接下来我们要让两眼一抹黑的演员们装出看到美景的样子。可以啊，可以。哎呦，不错哦。从眼镜哥石化的状态可以看出，他幼儿园时代学到的常识正在遭受严峻的挑战。明明戴着眼罩，但大家都看到了东西，此情此景，要不要跟他们一起看？很好，还是随大流了。眼看眼镜哥已经上套，我们要将剧情升级，让演员们对美景的感叹具体一点点。哇，这里的天好蓝啊。哇，房子那么小。哇，好亮啊。在160米的高空，茫然的眼镜哥做成了一尊雕像。如果实话实说，就意味着彻底和大众脱离了。为了和大家保持一致，他会说出对美景的感叹吗？这么爽，下次再来吧。最后一刻，眼镜哥的从众心理还是胜利了。尽管演员们的行为越来越离谱，但急于和众人保持一致的他还是配合了所有的奇怪行为。对眼镜哥的观察结束，下面为他送上事实的真相吧。至此，今天的摩天轮观察就全部结束了。我们的结论是，在空间密闭的摩天轮里，如果身边的人集体做出了一致的行为，报告出来了，不管这些行为有多奇怪，大部分人也都会受到从众心理的支配，跟随人们做出同样的行为。刚发生了一件我觉得很奇怪的事情啊。怎么了？咱们导演啊，刚刚眼神非常诡异的给了我两样东西啊。什么东西？一把刀和一个梨，说是给主持人吃的。就一个吗？对呀。啊，那我们分了吧。来，这边给你啊，这边大的给你，大的给你，多吃一点啊。哎，这个首先感谢节目组这么贴心给我们一个梨啊。当然了，其实呢也不是说分梨，其实是让梨，对吧？我们最近栏目组呢启动了一系列的一个观察，叫成语故事系列观察，再现咱们成语典故中的一些场景啊，看看人们会有怎么样的反应。今天咱们的观察内容呢，就是口容让梨。如果说把这个场景搬到幼儿园，让小朋友们去让梨，他们又会怎么分呢？幽默观察现在开始。孔融让梨，让许多人从小就学会了什么是谦让，但对于嘴馋的小朋友来说，世上最难的事情莫过于把好吃的让给别人。如果有一天孔融让梨的情景发生在小朋友们的身上，他们会做出和孔融一样的选择吗？今天在南昌市格林皇家幼儿园的协助下，导演组邀请了这几位小朋友，让他们面对曾经让孔融也头疼过的难题——分离，小朋友们会有怎样有趣的反应呢？幽默观察现在开始。首先出场的是意义、思聪和瑞瑞，而我们要观察的是4岁半的思聪。据老师说，这三人可是班上出了名的铁三角，而思聪因为早出生半个月，成为了当之无愧的老大。那么当老大思聪面对分离的问题时，会如何选择呢？首先让老师交代一下今天的任务。今天老师要给你们上一堂特别的课，这节课主要是告诉你们一个道理。首先老师要给你们一个礼物。
一听到奖励，三位小朋友立马摆出了鼻子探路的造型。你们闻出来这里面是什么了吗？姐姐用一根老鼠。好了，还是让老师回归正题吧。好了，现在把你们的小手放到盖子上面吧。三二一，打开。没错，奖励就是孔融让梨的同款梨子三个，虽然都是梨，但是个头明显就不是一个重量级的。一般情况下，更受大家青睐的是水分更多的大梨。那么三位小朋友对奖励是什么态度呢？哇！哎，思聪，你想做什么？君子动口不动手啊。哎，动口也不行。先不要动哦，你们先坐下。为了防止他对大梨做出一些不可挽回的事情，得赶紧让老师给他布置任务。刘思聪起立。老师现在正式交给你一个任务，老师待会儿要出去一下。老师走后，你要把这三个梨分给大家，最重要的是大家都同意你的分法才能开始吃梨，明白吗？明白。答应的倒挺爽快，但是不是真的明白了呢？为了让思聪有独立思考的机会，我们要让老师先行离开。好了，今天的分离任务要正式开始了。面对眼前三个形态各异的梨，思聪会如何分配呢？啊，这么快就分好了？可能是习惯了自己老大的身份，思聪一秒钟的功夫就把梨分好了。那另外两位小朋友会接受吗？好吧，小朋友的世界好像没有那么多道理可言。此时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没想到连瑞瑞都反对，深感自己老大地位不保的思聪会如何处理呢？思聪一秒钟的功夫就把梨分好了，那另外两位小朋友会接受吗？小朋友的世界好像没有那么多道理可言。此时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没想到连瑞瑞都反对，深感自己老大地位不保的思聪会如何处理呢？似乎是知道什么叫木已成舟，思聪干脆在大梨上留下属于自己的牙印儿。不过这一切很快就被一旁的瑞瑞发现了。不能吃了。嗯，这是药吗？啊，不是。这么一小子没有。在思聪坦诚的回答下，分离勉强算是完成了。现在的结果是意义分到中等大小的梨，瑞瑞则是最小的梨，而思聪则得到了最大的梨。现在我们要让老师回去问问思聪的想法。思聪，刚刚你是怎么分的？那你自己的呢？像苹果一样。你为什么给自己最大的梨，给瑞瑞的却是最小的梨呢？因为我是老大。年纪大，所以是老大。思聪这句话也不是没有道理吧？不过，我们要让老师给三位小朋友讲一个更有道理的故事。今天这节课，老师要给你们讲一个孔融让梨的故事。中国古代有一个叫孔融的小朋友，他有六个兄弟。有一天，孔融的父亲拿了一盘梨，让孔融去分给大家。孔融最先拿，但是却拿了其中最小的梨。
知道为什么吗？思聪说得很对，孔融是个懂得谦让的小朋友，所以他把最好的梨都让给了自己的兄弟。你们知道谦让什么意思吗？知道。孔融让梨的故事是不是对思聪有影响呢？让我们再实验一下。听完孔融让梨的故事，思聪，你愿不愿意把最大的梨让给最小的瑞瑞？尽管对大梨还是有些不舍，但思聪还是改变了之前的决定，而瑞瑞也给出了最善良的回应。观察在一片和谐的氛围当中结束了，接下来的小朋友又会做出怎样的选择呢？接下来出场的是这三位稍微大一些的小朋友，西西、小峰和子静。主要观察的则是最爱吃梨的小峰。你们先打开看看是什么东西。看到梨子的瞬间，三位小朋友开心的就像要领压岁钱了一样。小峰，我把梨子分给大家。看到自己最爱的梨，小峰都有些迫不及待了，所有的心思都用手语表达出来了。话不多说，让我们看看小峰是如何分离的。小峰想到了最公平的分法，用刀切。不过水果刀太危险了，还是换种方式吧。是，这一次最受大家欢迎的反而是小梨。在两位小朋友都对小梨抛出橄榄枝的情况下，小峰会如何分配呢？本着公平公正的原则，小峰把小梨都让了出去，给自己留下了最大的梨。虽然小峰完全有能力一个人吃掉所有的梨，但刚才只是在开玩笑的啦。最终西西拿到了小梨，子健得到了中梨，而小峰则拿到了剩下的大梨。虽然手里是大梨，但小峰可是充分尊重了另外两位小朋友的意见。最后出场的是泽泽、圆圆和慧慧，主要观察的则是四岁的圆圆。从老师嘴里我们得知，圆圆是班上最小的小朋友。最小的圆圆面对分离问题时会如何分配呢？老师有一个礼物要给你们，是一个非常好吃的东西。听到是好吃的，三位小朋友的眼中瞬间闪烁出食欲的光芒，在他们的口水掉到桌子之前，还是赶紧让老师布置任务吧。圆圆起立，老师交给你一个很重要的任务，你要把这三个梨分给大家，一定要大家都同意才能开始吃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此刻圆圆郑重的表情就像是奉旨行动的钦差一样。领到食物分配大权的圆圆会如何分离呢？虽然眼前是三个梨，但是圆圆的表情就像看见了满汉全席一样。梨还有两个小苹果，而一旁的慧慧都有些等不及了。苹果，苹果。
常意外的是，圆圆不仅没给自己最大的梨，也不是最小的梨，而是中等大小的梨。让我们把画面拨回去，分析一下刚才的过程。首先，圆圆准备给慧慧中等大小的梨，但是慧慧主动要求要小梨。紧接着，圆圆又把大梨给了泽泽，仅仅是因为慧慧的主动要求，所以圆圆给自己留下了中等大小的梨。由此可见，圆圆一开始是准备给自己分最小的梨。虽然年纪小，但圆圆还是相当懂得谦让的吧。虽然梨分完了，但是接下来我们还有更大的考验等着圆圆呢。刚才圆圆表现得很棒，接下来老师还有一个更好吃的东西要给你们，饼干臭豆腐。泽泽的口味好像有点重啊。这个东西比饼干和臭豆腐都要好吃。哇，圆圆起立，这个东西还是由你来分，和刚才一样，还是要大家都同意你们才能开始吃，听到没有？接下来老师还有一个更好吃的东西要给你们，饼干臭豆腐。泽泽的口味好像有点重啊。这个东西比饼干和臭豆腐都要好吃。哇，圆圆起立，这个东西还是由你来分，和刚才一样，还是要大家都同意你们才能开始吃，听到没有？没错，让三位小朋友眼冒绿光的美食就是蛋糕，作为小朋友们最喜爱的甜食之一，让他们把好吃的蛋糕让给别人几乎是不可能的，要分的是自己最爱吃的蛋糕，圆圆又会如何分配呢？我给小乔给最好吃的。哦，想到自己可是奉旨行动的小钦差，圆圆把腰板都挺直了。和之前分离的过程一样，圆圆按大中小的顺序分好了蛋糕。不过就在他们要开吃之前，最懂蛋糕的泽泽突然开口了。小等的是比较好吃，一般般的，然后你要挑中等大的是最难吃的，然后大的好吃，那我要这个。听到泽泽对大蛋糕的五星好评，圆圆立马坐不住了。我要这个，不准这样，不行。面对躁动所有小朋友味蕾的大蛋糕，两人开始犯难了。就在两人僵持不下的时候，慧慧站了出来。那我们两个交换吧。看着慧慧递过来的小蛋糕，圆圆会做出怎样的选择呢？好。看来圆圆从小就懂得浓缩就是精华的道理呀。现在可以吃。圆圆上面有蜂蜜饼。蜂蜜蛋糕啊。尝一口。我可以尝点吗？对呀。哇虽然是最小的，并且不是最好吃的蛋糕，但圆圆还是非常爽快地接受了。圆圆的两次选择让我们看出他是个乐天派，不管拿到什么样的梨或蛋糕，他都会开心地接受。接下来让老师问问他内心的真实想法吧。圆圆，你为什么把最大的给泽泽了呀？他很大，所以我就把这个给他了。谢谢圆圆。不用谢。虽然圆圆很小，但他用实际行动告诉了我们什么叫孔融让梨。也许在小朋友的世界里，和朋友分享蛋糕是比吃到大蛋糕更快乐的事情。也希望三位小朋友能带着现在的这份善良和纯真一直成长下去。至此，今天的观察全部结束。通过今天的观察，我们发现大部分小朋友们都会有分享和礼让的意识，尤其在小朋友们意见不统一的时候，会有少数小朋友主动的谦让。导演组衷心祝愿小朋友们在未来的人生道路上健康成长，幸福快乐。圆圆
看那些小朋友特别可爱，对，而且很聪明，知道怎么样解决这个难题，分享啊，对，去分享。其实呢，孔融让梨啊，重点不在这个梨，主要是在这个让字啊，先人后己，要把好的东西呢让给别人。其实呢，我们做这个观察也是希望大家能够重视咱们的优良传统，也通过这些成语故事来告诉大家一些为人处事的道理啊，希望大家都一起来努力，来传承咱们中华文化，弘扬咱们的传统美德，好好学习，天天向上。哎，好了，各位，以上就是我们幽默观察家的所有观察内容。您除了每周二晚的21:10在广东卫视收看我们节目之外呢，还可以在爱奇艺和腾讯视频收看节目的完整视频，同时可以通过中国新闻网、中国青年网、中国网娱乐频道、搜狐娱乐、凤凰娱乐、今日头条和扎克了解更多节目的相关资讯。当然，您可以通过新浪微博和官方微信随时随地跟我们互动。好了，各位，我们下周同一时间不见不散，拜拜。